大明的遗憾到底是什么？如果说带着朱元璋穿越后世而去，究竟会发生哪些故事？第五次北征是失败的，明军主力获悉阿鲁台逃往达兰纳木儿河，便全军急速追击，可是追击了数百里却没有见到阿鲁台部的踪迹，最终因为粮草耗尽不得已班师回朝。怎么会连阿鲁台都没有找到？我不能接受这样的结局，难道我这一次北征真是错误的吗？对于你的第五次北征后事褒贬不一，有些人说你劳民伤财，大军出征最终却连敌人的影子都没有看到，也有人说你这一次虽然没有干掉阿鲁台，但是班师的时候却灭掉了伟大甩不掉的朵颜三位。不够，这远远不够，朕顶着这么大的压力几乎掏空了朝廷的家底，北征可不是灭了区区朵颜三位就能够赚回本的。是啊，兴师动众的第五次北征及最终的战果其实并不如人意，如今永乐陛下你既然都知道了结果，为何不放弃北征呢？而且你的身体已经不足以支撑你继续在战场上统兵了。先生既然来自后世，显然对朕有一定的了解，那你说说啊，朕会放弃北征吗？不会，因为你是永乐大帝，你不会畏惧死亡，而且既然都知道了结局，以你的脾气反而会坚定北征的信念，然后想要亲手打破曾经的结局，使这一次北征达到你理想的目的，因为永乐皇帝绝对不会因为所谓的未来或者天命而选择屈服。先生大才，这话真的是说到朕心里去了。这赵小子怎么在拍老四的马屁，他可从来没有这样夸过咱啊。对了，你说这一次北征朕会死在回师的途中，那朕驾崩后是否是太子朱高炽继位？没错，你驾崩后太子朱高炽继位，改元洪熙，庙号仁宗。仁宗这庙号倒也贴切，老大这家伙心就是太软了，一点都没有继承到咱的果断。爷爷，我爹虽然人善但是并不心软，他只是……行了，你也别为你爹说话了，说实话你爹那性子朕从小就不喜欢。咱之前听赵小子说过，朱高炽这小子治国水平相当的优秀，而且非常的像咱的彪。朱棣这方面你可不如你的儿子，你穷兵黩武，若不是高炽替你稳定后方，你这永乐朝早就内忧外患了。说到这个，后世有句玩笑话，永乐大帝就是朱高炽的征北大将军。这很好笑的吗？为永乐不要面子的吗？从老大的庙号看出来，他登基后应该做得还不错吧。在历史上对于仁宗的评价还是挺高的，他登基后停止了大规模用兵休整武备，让天下的百姓得到了休息，赦免了建文帝的许多旧臣，废除了许多苛政，还顺便调整了统治机构，提高了内阁的地位。老大做的的确不错，不过朕死在北征途中并没有来得及处理好一些事情，老二老三会不服气的吧。老三就是个墙头草，哪里强势就占哪里，不足为虑，但是老二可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仁宗登基汉王自然是不服气的，可是仁宗当了这么多年太子，朝野内外几乎都是仁宗的人，仁宗虽然心地善良可手段从来不弱，汉王心有不满，但是很快就被仁宗化解。好啊，幸好没有出现自己最不想见到的画面，看来自己立老大为太子是正确的。仁宗在历史上的评价很不错，很多人都惋惜仁宗若是可以活得久一点，或许大明会变得更加强大吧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爹他怎么了？仁宗在位仅十个月便病逝了，史书上对于仁宗的记录的并不详细，也使对于仁宗的死亡原因倒是有很多的猜测，有人觉得仁宗是因为肥胖过度身体不好最终猝死，也有人觉得是吃丹药被毒死，还有人说是纵欲过度，当然还有一种说法就是皇太子朱瞻基不满仁宗下手谋害了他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我怎么可能对我爹下手呢？你紧张什么，都说了只是后人的猜测罢了。赵先生，我绝对不会对我爹下手的，我承认自己对于皇位有想法，但是我爹既然都登基了，那皇位舍我其谁，我又何必做这样肮脏的事情呢？都是野史中的记载，其原因便是仁宗死的时候你被仁宗罚到了南京，可从仁宗得病召你回京计算，你只用了22天便回到了北京，甚至你在南京的时候，南京城就已经传出了仁宗驾崩的消息，而那个时候北京都还没有发丧，这消息竟然提前被你知道了，所以后世才有人猜测，或许仁宗的死你早就知道，甚至与你有关。我既然知道我爹病了，自然一路上快马加鞭不敢停歇，这22天回到北京也是有可能的。所以说了，这只是野史的猜测，并不能作数的，不过我本人更加倾向于是因为身体肥胖引发的疾病。詹基乃是朕定下的皇太孙，高炽登基后詹基的地位无人可以动摇，想当初谢晋曾说过好圣孙大明可望三代，朕就早早的定下了詹基的地位，就是朕驾崩后高炽也没有胆子废掉詹基，所以詹基绝对不会对自己的爹下手。赵先生，能不能求你一件事？放心吧，我会想办法检查一下朱高炽的身体，若是真的因为身体原因才病逝的话，应该还能挽救。那就多谢赵先生了。赵先生，咱有一个地方不是很了解，刚刚咱似乎听你说到朱高炽提高内阁地位，这内阁是什么东西？随后赵长歌就给三人简单的解释了一下内阁是什么。说到这里就不得不提咱们的宣德皇帝了。我宣德皇帝？
没错，仁宗驾崩之后你就登基了。你登基后任用三阳等人整顿统治机构，休养生息，跟仁宗一起被后世称为仁宣之治。朕的大孙确实没有让朕失望啊，一切都是爷爷教育的好。你延续了永乐皇帝的遗志，进行了第七次下西洋，使大明的威名在海外远扬。但是你之后却违背了太祖朱元璋宦官不得读书的祖训，在宫内设立了内书堂，选择小太监为内侍，命大学士陈山为教习教他们读书识字。也正是这个举动给大明后面造成了不小的危害。